刚吃过。那我先挂了啊，我先忙了。你再忙你也不能饿。喂。东北也去了，华北也去了，华中也去了，西北啊，最远跑到乌鲁木齐了，够能跑的。他这么全国各地的跑运输啊，哎，还在市里租的房子，那你看，他还是回了几趟自己那老宅，他那老宅烧成那样了，你说他回去拾掇啥呀？每次回来都从市区到老宅子，那他这个老宅子里面藏了啥宝贝啊？啊？去看看不就知道了。这个，这底下有个。小朱，来活儿。这找你呢，啊，强哥。还查去呢是吧？你咋跑上来了？话说回来过来看看他。你今天跑哪去了？去了趟兰州。兰州回来就过来了啊？想看看吧，没啥别的原因。这房子里面啥东西啊？啊？让你这么牵挂，魂牵梦绕啊？变成这了，心里不舒服，想着要不要翻修一下。那烧成这样了，你还回来干啥呢？没啥东西，就是想看看能不能翻修翻修。土狗子舍不得这个烂饭盆子啊！
散会。老楚。我问你，你到咱们市刑警队做顾问有多长时间了？3个月了。3个月了，我怎么觉得你每天来点个卯，报个到，你就隔三差五的往这边跑？哎，啥意思你啊？你是批评我呢吗？那当然了，你这顾问顾了啥问了啥了？顾稳嘛，你顾得上就稳了，顾不上就不稳了。以后你就老老实实在这待着，别总往那边跑。还有这个，前几天在刘白家去搜证，你说你弄得兴师动众，最后灰头土脸的，我咋说你？哎，那是张涛的主意啊。张涛呢你？还有这个，经理组织了一个司法交流学习班，我给你报名了啊。啥班？学习班我干啥去？哎，我现在我这么大岁数了，上啥学习班呢？让年轻人学习上了，我眼睛都花了都。别废话，这是厅里组织的。再说了，司法交流，去监狱。监狱。老楚，哎，咋来这么早，这么积极呢？司法学习班那不积极吗？啊，对，来集合。人家这是厅里面组织的，啊，自由，小心，扔，向左转，7步走。你好，你是刘白吗？你好。不好意思，我来晚了。我公司临时加了一点活，然后就迟到了。啊，我是我表哥介绍的。我知道。坐。没戴眼镜。哦。你好像跟照片有点不一样。你给的是个证件照。没怎么拍过照片嘛，只有个证件照。我还纳闷呢，谁会拿证件照来相亲？没想过你会来。啊，我本来也没想相亲的，就是好奇谁会拿证件照相亲，我就想来看看。谁知道又没有戴眼镜。这是菜单，需要点餐可以随时叫了。看吃点啥？这顿饭挺贵的，你怎么想起来这儿吃饭呀？别人推荐的，说呢相亲呢就是得来这样的地方吃。我也是头一回呢，想说带你吃点好的。没事儿，点随便点，就当交个朋友嘛。想吃啥点。哎，糟了。咋了？不好意思啊，我可能要回去一趟。我刚刚出来急，然后把人家活给做错了。那没事嘛，先忙吧。我没事。那我先回去一下。回嘛，没事嘛，回嘛啊。对不起。
不好意思啊。啊，没事儿。先生，需要点餐吗？先生，点吧。快一点，有7步走。begin，向左转。老头子又来了。哎，这次是合法合规的啊。哎，这是活动室。啊，到了吃药的时间了。吃药吧，张嘴。水。要想好好教育所习啊，可得遵守纪律。班长放心，一定遵守纪律，一定好好学习。张嘴。石头。张嘴。好吧。好，看下一个地方吧。啊。张嘴。张嘴。水。水。你咋回来了？我是怕把你一个人留在这儿嘛，所以我就赶回来了。没事，你去忙你的嘛。我还没有自我介绍呢。我叫何巧儿，你可以叫我巧儿。我在广告公司做图文设计的。我之前不是说你跟照片上有一点不一样吗？是吧？我说你跟照片不一样。我的意思是，我觉得你比照片上更好。我是想说，要不咱俩就说，要不是。你是不是没看上我？不是我。你是不是没吃饱呀？玩吃。我想吃个臊子面。走吗？知道有个眼镜，戴上去之后不用带近光清楚很。我知道那个叫隐形眼镜。隐形眼镜。那老贵了。你咋来了？我给你站岗的呢。哎，你不搞两菜吗？你家不开火吧？你就喝点水凑凑。我就说了，我们出去吃烧烤去。我饿了。说吧，出什么大事了？让你亲自过来给我站岗啊？好事啊！啥好事？啥好事？不过先夸一下你那个臭老丈人。
这个范局啊，就是当领导的，你知道吗？啊，高瞻远瞩，一针见血，指挥有方，非常有力。你知道吗？他干啥了？他让我参加学习班了呀。我现在是学习班的积极分子。什么你说的那个犯罪心理学呀、罪犯矫正心理学啊，我想读得好得很，可以呢。司法学习班去监狱。你是说你在监狱里面学习啊？这叫好事儿？我到监狱去能见到谁呀？谁呀？谁呀？刘波。我天天看见他，他的一举一动，我都看得见。是不是好事？那算是个好事儿，特别好的事儿。但我还是担心啊，那光凭他的口供，能证明刘白参与了813，并且杀害了苏光林吗？但是你想一想啊，如果我们让刘波他能够清醒的把所有的犯罪事实交代了，是不是正确？啊，口供也是证据啊，我们要两条腿走路，对吧？这不是好事吗？所以要喝一杯的，你知道吧？一个酒不行，跑味儿，你知道吧？苦的呀，哗！哎，这是我早上喝的咖啡啊，这晚上不能喝这个。不是酒吗？一点酒味都没有。你咋天天喝这个东西呢？哎呦，张队，哎，干嘛去？回来了。啊，快过年了嘛，放假回来看看同事。这是生了，要请吃饭啊。你要一起吗？我不去了，找局长有事儿，你们吃啊。张队，一块儿呗。你们吃，一块儿，走吧。走。他说你生了，升职了，完蛋。对。吃药了，吃药了，刘波。是。喝水。张嘴。好。哎，你咋吃都可以啊？有没有用那个烟碱？那个药副作用太大了，早就不用了。好着呢，好好吃药，积极治疗。我在这儿守株待兔，静候佳音哦。赶快好起来！哎呀，
的的。吃你吃。你最近是不是很累？还行。那昨晚没睡好？挺好的。你跟我说说话嘛。不一直跟你说说话。哎，你看我有什么不一样？啥不一样？他们说像我这种近视眼的，等到老了之后就不用戴眼镜。别戴啊！你还没看出来？看出来。好看吧？来来。我跟你商量个事情。嗯。过几天，我想带你见见我爸妈。过几天。能等吗？最近保持忙的很。哦，好吧。听说现在拍一套婚纱照可贵着呢。走了。哎，你陪我再看一下嘛。要不陪我进去看看？喜欢的话可以去试试。是吗？不好意思，问一下，你们店长之前那个是姓梅吧？是，但他早就不在这儿干了。张涛，来了。啊，我都收拾好了。没事，你住着吧，我暂时不回来。我等过了年学习回来，就调到鹰嘴山了。调回来就升职了吧，挺好的。你不请客啊？行啊，把你那些同事都叫上，我再把我所里那帮你也叫上，我都请。行了，进去吧。哎，我调过来不是为别的，就是咱们俩要不要再试试？还有没有重新在一起的可能？我那个所里还得办年货呢，小叔等我呢。那个床单什么都换好了。
队来了。再拿一个。啊！对对，哎呀，这也就是你来了，让小猪懒子这活不干了。哎呀，我干过。哎呀，行了，可以了。要经常清啊。来，小猪，大把手。哎，你买啥好吃的了又？中啊！啊！咋了？有，非常了。哦，我们的疼。闪着了吗？闪着了，疼！你掰。哎，疼！来。哎呀，没有这么严重吧？哎，等，装的吧？哎，疼啊！太夸张了。来，放好了，肩膀放这儿。哎呀，疼啊，真疼啊！哎，小楚，你那个司法学习班咋样了啊？我现在呀，天天可以看见那个货，他的一举一动我都能掌握了。现在呢，给他吃的是正常的药，那每天那个仪器啊，所有数据，那都正常的呀，那是科学的呀。再让他装不行。哎呀，老楚，我也没装，你轻点嘛。我说你装了吗？你轻点。好一点没有？好点。那这又过1年了啊！对，又过1年了。813到现在多少年了啊？这1年又1年的。但是今年我们是成功了，明年要能有个好结果吧。坚持住这身体。冷的风吹过我双手，紧握。谁在说？别再说，回忆道破。我曾经穿过黑夜，满身残缺的哽咽。我的心不曾熄灭，早就飞走了。就像哎呀，行了，别唱了啊！飞走了，有时候还是会飞回来的啊。咱们俩要不要再试试？还有没有重新在一起的可能？满身残缺的哽咽。我的心不曾熄灭，却也难舍道别。
3杯酒，2杯就挨骂了。